因为你这个人到后来以后，其实我是自己真的有机会去看到我们这么多各位你们真的都是像菩萨那个志工有东西，我们很多像那个像维国了哈，德水或者说易学都是真的，你们这个都不得了，因为你们自己都好了，而且你们有办法走到这块，就直接要走这个要没有办法。啊，你看你们现在有机会在辅导这么多病友啊，或有因缘你在辅导，或者有人要辅导，但是他讲话人家听不进去。要辅导不是说你讲他会听进去，那你讲了他有听进去，那这个就是你们就已经在做这个菩萨的事情。那你越辅导或你越看越多，他每个病人或每个 case， 他们其实都是老师，因为他用他的一生的生命来跟我们讲。我们一生才多久？像医生才几十年嘛，哈。医生的故事，我们要去从别人的生死里面，你体验到这个生死观，不容易呢。通常我们大概一辈子有机会体验到，就是看到自己的亲人往生，或人走，这个才是生命教育。但是这个就没有。但是如果说你们来当志工，或你们来当宽心志工，你们看那个，像维国举个例，比如说你会看到你的。以前跟你一起生病的人，他们走了嘛？走这个过程历历在目啊！你没有去关怀，你看他搞不好比你严重，或不比你严重，那他怎样做得好，怎样，他后来走了，或有人没有走，你们有机会这样看，有机会这样看全程，不容易呢。那个是人家用他的一个生命来跟你讲。我们通常是，如果一般的人是看不到这些。你会看到的是自己的亲人，但是因为你们有，或者说你在医院当糖尿病的志工看不到你，我们讨论或者当帮忙挂号的志工，你也看不到这个，因为你不可能看到人家的生命。当医生你不容易看到，但是刚好我们都看癌症的东西，这个通常是人的这个都是在让我们学习成长。这是让我们学习成长，成长会很多，不容易。还有些是，如果以当志工来讲，或当医院的当那些帮忙来做公务，大概是都不会看到这块，99.9%都不到。如果你们今天刚好有在辅导，又在我们现在照顾很多，很强调是全程照顾。我们这几个概念全程。全程的意思就是说，他开始没有生病变生病，生病治疗，治疗到有一天结束，每个人都会结束，这个叫全程。那通常是医疗的，都是不要问门诊我来看就算了。但是我们现在稍微好一点，说，我们会在那个，我们也是要感谢那个癌症咨询中心，在咨询中心里面在看，他来追踪，甚至有些人像如果真的是我们医院还会在做居家关怀，甚至到最后末期的案例我们都有在做，这个就是全人。全人的意思，你今天在看一个人，不是只有看一个身体，你要看他什么，心、灵都注意。我记得我们的这个病友会或我们的这个宽心协会或我们的癌症咨询中就是在看这个。再来就是看全家。就一个人生病，如果像生到癌症这么大的病，不是只有他受苦，他的亲人、他的先生、他的太太。或他的直系的这些关系，他很多。现在很多在讲这样的东西。像治疗如果能够做到全程、全人、全家都照顾，这是很不得了。那我可能讲的稍微
比较多一点。但是要讲的，其实很重要一个概念要跟各位讲，我们在自己得癌症，那得这个癌症以后，你在治疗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是很艰苦的、很辛苦的，就好像我们人生会碰到许多的困境、逆境、不如意。那这个每一次，你都要记得，要每一次这个过程里面都要静下来，然后才有，还平常就要种下要结善缘。你平常结善缘，你才会碰到善因缘。记得我讲的，因为你平常广结善缘，你才会碰到善因缘。那也许你没有广结善缘，你就很幸福的碰到善因缘，那就是你上辈子有修，你碰到善因缘，或者说让你碰到这个善因缘以后，我会碰到很多跟你同类的善人。人跟这个因缘，这个是很重要的。他又给你带你去接触很多善知识，那这个你接受以后，这个静下来以后，这样才会让你走过来。走过来以后，每次碰到在做化疗或在做电疗或是做检查，这些所有的过程里面，都是一个学习成长。而且这个你把它这个就是好像你每次在静下来的时候，就是休息下来，然后就看看旁边左右邻居，看看你走的路，然后再登下一个头。有一天你会到山顶，山顶的时候，你就是走出来，病也好了。因为你有这些经验，那你会怎么？你会站在山顶看人家在爬山，因为你有走过嘛，才知道路。但是人家走的路跟你可能不同路，但是你在山上看。这个是有福气的人才能办法到这边。你们要当志工人，当志工有很多种，有些是花钱秀腿的志工，就是说，那就是当志工嘛，会来帮忙的。但是也许他的经验不足以跟人家分享，或者他讲的东西人家没有听进去，因为因为有些东西是你要跟他有投缘，你要跟他甚至处去，他跟你很接近，你才有办法讲。有些人他没有这种。他只是还是比较照顾属于形式上的服务啦。我也可以跟各位讲，他应该90%的志工是类似这样，都是那个也就不错的啦。但是如果你们今天可以跟病人在讲的时候，甚至讲很深入，甚至人家有些病人有些医生还会提供给你，特别请你来跟他讲，那就代表你已经在善意。这个没有那么多，那个志工以我来看。100个志工顶多有10个，那我猜各位你们都有做到。最后就是你是成长最多的那个人，因为人家用他的一辈子的生命现身说法跟你讲，你会体验很多，你会吸收很多，吸收很多的时候，你就是自己在成长。成长不是只有身体的健康，那时候你包括你的心灵跟你的心理都在成长。这个成长以后。对你这辈子或下辈子有很大的帮忙。我也许今天讲的东西可能跟以前差不多，但是其实很多概念其实是给各位一直启发。那希望我们到这个山头的时候，不是这样就要满足你越做越多，你会再跑到另外一个山头去。那你有因为这样子，你有种下这样的善因缘我想就我们刚刚一开始就跟各位讲。就是你已经在做利他的事，或在做帮忙的事，那就是在种因德。那因德就我们讲那个因自我本来那个人，因自的那个无知之贵那个就是他本来他40岁他人家讲说他生不出小孩。上礼拜我参加换新闻的，我跟各位讲这个故事。现在都常常在讲故事，因为我觉得那个故事有趣也发人省思我们其实每个人就好像一个。账户了，这个我上次也讲了，我们好像一个银行账户，一辈子就是一个，你有很多账户但是我们从人生的账户就只有一个，这个就是做的事情大概就是3种，事情就是3种，一个是什么好事，正向的事，这个就是银行账户怎样存款，就我讲的是无形的账户，那存款就多了几块钱，这个。做的是什么？今天人偷摕物件，明仔载骂人，后日搁人拍，什么物件？坏事，不好的事。就是你的银行账户就提领了，
还有一种叫做什么不好不坏，那个一个无好无坏，那个师傅讲的，无好无坏的，就是没有什么差，就是零。所以我们有些东西是，你譬如说哦，譬如我来机关服务，服务后来我领了薪水，那个就是有领了钱，那个记起来就会比较少一点，听得懂吗？如果你去做这个事情又没有领到，像你们职工的那个存折就会比较多，我院长就会少一点，因为他有发我薪水就消起来，结果他不发这，哪一天如果我退休了，我继续来做，或者我做是薪水之外的事，那个就会多。就是我们人生的财有两种，一个叫有形财，那我看到身体有多少钱，还有一个叫无形财。大家如果平常或者当然，我们哪一天如果往生的时候，那个账户会结算，你今晚安尼讲，你今晚赚100万，你的账户这样子挣100万，有没有人付的？有啊，有啊，台湾我们现在看很多人现在休假，老板要给我休多少假？5假，然后如果我付完今天礼拜天来上班，就要领2倍钱。有啊，他算了很多，有啊，那个都不错。但是到后来，有一天银行结算的时候，你可能就买了死。有些人就做他永远不赚钱，永远去给他抢夺，有没有？他没有被抓机关，没有关系，抓机关还会消一点。其实最怕是说做了坏事又没有，做了坏事，然后又没有被抓到，对不对？那个就没有的。最后就是银行账户到结算的时候会。我们如果哪一天，比如说我哪一天那个院长我死掉了，没有呼吸了，结算下来，如果我哪一天我可能我薪水很多，我房子有50间，那个师傅讲的50间房子50间，50间啊然后我有50，但是我哪一天我断气了，是不是都没有了？有的是因为这个账户跟你跑，无形财，你现有的那些财产不会跟我们跑。还记得你去看看，流越多家属那吵都厉害。你王永庆有没有流很多？有没有吵很大声？有啊，吵到前个律师团，还有告到国际去，有没有？他们就有吵。还有那个张荣发，你看有没有吵？还是有吵而且吵都是至亲好友在吵，越亲吵越大，流越多吵越大声。如果没有流，就是有形财会变成子孙的。吵架的很多，因为那个不会跟你跑。你哪天如果断气了，他们子孙怎样也没有，会跟我们跑的只有那个无形账户。无形账户就是会结算的，结算就是大家记得无形账户，每个人都是一个无形账户。无形账户会跟着我们下辈子跑。比如说我们做比较多一些阴德，你们来当志工，医院有没有给你薪水？好像没有啊。那你来做很多这种事情，做了以后你没事做。如果你来做，那可能搞不好做了以后又领钱，又今天又没有帮不到任何忙，可是我回去好像觉得亏亏的但是做了很多事情又没领到钱，那银行账户就会降很多。哪一天如果算到最后要走的时候他就会结算。每个人都会被结算一次，结算一次，你挣比较多，挣很多，比如说挣100万的人，那个钱是一个概念，就是你的种下的功德在那边比较多的时候，你的投胎就会比较好。你的投胎在下，我们理论上每个人都有很多好几胎嘛你下辈子还有，你比如说有些人，他种的功德比较多，那功德会分3类。一个是，我们就讲一个是，就是这属于有钱财方面的布施的比较多，布施钱比较多的，比如说他的这钱不是说金额比较多，他的能力范围，比如说我的薪水1个1万，但是我可能我就至少把我的10%拿出来给那些贫穷的人布施，那这些人可能他下辈子会生在比较有钱人的家庭。就不用愁吃，所以你本来想为什么人家生下来会郭台铭的女儿，为什么人家生下来会是连胜
你看上辈子就做这件事情啊，那这辈子就不用担心，因为他上辈子已经存了。有些人是什么？他会布施比较多是法布施的，他的钱财比较多是什么？他下辈子这个在投胎最好是一投胎下去就变神了，变天人那种，有没有？我们在读阿弥陀经就是变天人，那就没有在下一代。但是如果我们要投胎是人啊，我们现在讲的是人，那这种就他可能就是聪明，比如我猜我应该上辈子还做比较多法，因为好像还蛮会考试，我每次考试一下就过。我跟你们学生在那，我考执照从来没有考2次，我好像只要我要考什么国家考，历届也他应该也会考，但是我应该也不会看。那你看我考什么就到要去读硕士就考就过了你要补博士补博士都要读5年啦，因为我读2年半我就都是完。我博士也是，就是我很快啊，可能我常常，所以我很爱讲课啊，一直讲，这个讲，我现在这个叫传播，这个就是大家传播善知识，那善知识下辈子就会变聪明，听得懂吗？我们那个你看今天各位有没有那个法师98岁那个叫什么？广慈法师，广慈老法师有没有98岁？你看他老的聪不聪明？聪明啊！现在很多人老了，这老人痴呆有没有？不懂的。可是你看，他还说讲说什么？马英九还上什么？还上法庭呢？还上法庭哎！他讲马英九上法庭，还有那个谁，陈水扁被关起来，对这个实事还知道呢。98岁不得了，因为什么？你看他这辈子，我猜他上辈子也是做很多的事，说法，劝人家做好事。所以你们在当志工有时候你们在跟病人讲。你讲呢？你跟他讲这个，让他不要对这个疾病了解，不要恐惧。第3个施就是无畏施啊。无畏施会得什么？健康。会得癌症一定要不得癌症的人，你们得过癌症的人我们不要讲上辈子，就是你这辈子一定要多叫人家不要恐惧，你就会健康。记得你们如果你把它想，你们现在在讲，像微博你们一直讲，你们一直讲，或者说淑珍啊，或者说那个医学，你们都在讲，你讲你就变健康啊，有没有？你就变健康啊，那你下辈子一定变健康，记得，因为你在讲，讲了以后，如果你讲了之后，人家听进去，你讲到不是只有讲疾病的，比如你们在现身说法的时候，在讲的时候，不是在讲疾病这个本身，让他不要恐惧。无畏施你会变健康，无畏你让他不要恐惧。但是如果你讲出道理，他觉得是这个微博讲这个有道理好看一路来路，他信服你的传播的这个善知识，那你下面就会变聪明呢。聪明不是说你就是 IQ 很 EQ 都会高，而且你会觉得说你要讲道理或什么，你就会一帆风顺。我们人生有三个件事情，就是一个是你有钱笨笨的人，你要当这种人吗？不要啊，会非常干这个穷啊。我们看过很多人富而愚痴，有啊，富二代常常很多这种人啊。富二代他上辈子他可能做了捐很多钱，但是他是富，但是他不利于跟人家讲这个道理，或者传道不是讲道理让人家听，你要利于跟人家讲，或者跟人家传播善知识，各种方式，比如说人家不会可能教书的人，或者说人家得到病的时候，他碰到困难的时候，你愿意跟他传播这种善，你传播善，你就会变智慧，不是聪明的。我们现在很多人有钱是愚痴啊。那个反而是人家喜欢骗他这种人，因为紧，你钱到我钱较济，紧的来去包财会来去抢大家的，传你来冲。因为我没有钱，人家还不会理我；我有钱又愚痴，那是笨中之笨，那个才可怜的。所以我们如果有智慧，钱财少，你还得变快乐，因为什么？你反而没有烦恼，你很多钱你还。烦恼，今天要投资什么，或者要什么你会烦恼很多。反而是钱够用，不愁烦恼，那你又有智慧，那个才是
啊，当然是如果两个没有钱财，那你又可以做一些布施，那这个是那个又更高端。我们在讲这个每个人都有一个无形的账目，这个账目是什么？上辈子修来的，啊，我们要做的是这辈子你把它做好，那我们再投胎再转世，你就会弄得比较好。哦，那这个其实都是一个我们在讲，其实最重要是要念头的转变的哦。那当然是也我们在座可能有些人是得到癌症，那你们得到癌症这个过程里面，你会碰到很多种种的困境，那好像是爬山一样，爬山。爬山以后，你不要走到丛林，因为如果你永远没有静下来，你可能就跑到丛林去，你没有这个善因缘来听人家讲一些适合你的方法。哦，这个善知识很可能是来自医生，有可能来自志工，来自病友，来跟你讲一个你要怎么来预防这个癌症在发生。如果你听进去，那你就会接到很多跟你团体相对的朋友，那你就会再继续种下，你有机会再继续种下善因缘。有些人没有机会他得这个病，他没有走出来，因为大概我猜，至少如果得癌症的病人，我看就有30%的人可以走出来。你们能走出来都是大福报，而且走出来又可以站在山顶，再去传播善知识，那是大福报。你们要，而且真的我们讲说要行善，还要看你们因缘，你要来传播善知识，还看你们这个福气。没有每个人都做得到，如果你们有机会做得到，又真的在看，你又除了在帮忙别人之外，你一直有机会在看人家的生命故事，每个人的生命故事就是让我们来学习，让他们用他的一生的生命来让我们来学习，看他的生命，这是我们有这个福气。如果你都这样子以后，你就会成长，成长以后，你看。哇，好处有没有很多？多啊！你自己成长，你有办法种善因缘，还有办法又看你不管你要是要从法布施、财布施，或者从你的无畏布施，你都在做了。那你的银行账户会比较多，那最好能够做到有一天就变成天人，这个都是天人的。他们有一天就是这样。像不想呼吸的时候，那个都是天人，都是天人。好了，我今天跟各位讲到这边，希望各位有一些体验。我们明年的课程我已经有排好了，请玉雪跟建平来跟各位讲。那我们今天到这边，如果想要在下一堂课要听那个佛法的，再留下，接着跟各位讲一下那个主题。好，谢谢各位。